What's up, guys? GWAD. So here's the thing. 我三不五时的时候会去一些地，会发现一些地方，然后我会觉得那些地方很有感觉，就会我会去那边去探索，然后去拍一些照片，然后拍一些 video。所以今天就是要做这样的一个影片样子哦，就我会去拍好像一个 vlog 之类的这样的影片哦。所以我们现在去找一个我的一个朋友，跟我们一起去拍。So let's go. Hello.Hello, 你行了吗？啊，我在我现在在你啊。我有去地方。OK. 拜拜。拜拜。欢迎司机啊。Hello. 啊，司机。我给你搬砖了。OK, 然后你知道我们去拍什么吗？我们去拍荒郊野外。OK, let's go. 你现在要去荒天野外？荒郊野外。OK, 你现在要去荒郊野外，你现在什么心情？心情？你现在是做采访啊？你现在有没有想要踏油的心情？踏油？没有踏油。因为我做这种事情已经做到习惯了，所以已经麻木了。OK, 所以就是要避免人旁边人的异样的眼光就 OK 了。OK, 对，我差不多已经要到马来西亚洛巴镇的荒郊野外。荒郊野外都是没有no budget, 不是 no budget 的。跌倒啊！啊！一、二、三 ，OK。哎呀，很宽限。看太阳，早上呀。Toy to say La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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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La装逼时刻，班柔。
机要要进洞了。这边拍，然后在 A 地放一个屁股洞。靠腰。哇，破事，该有点破事了，我们试一下。然后你看回去，你赶紧看回去看。